Merry Christmas， 圣诞快乐。下雪了，你会在想我吗？你一个人就代表了我的整个冬季。撒娇也没用，这可不是留给你的。在这个时候陪在你身边是我的特权。我当然最偏心他，不然呢？我的心永远都在向你靠近。我想我再也不会遇见像你这样让我这么喜欢的人了。